像你们现在访问我，拿这个 mini 麦给我啊，我非常讨厌它被看见，所以我一定要把它藏起来。访问前别麦克风，汤香竹忍不住碎碎念，这是他20多年来的专业坚持，大家都叫他汤哥，是56届金马奖的杰出工作者得主，他也是个电影同步录音师。录音组会有一个 mixer 嘛，哈，就是现场有一个收音师啊，然后会有一个 cable man， 就是专门收线的、整理线的，还有一个 boom operator， 就是那个麦克风操作员，其实是什么都做了。25岁退伍后进入电影圈，汤香竹第一份工作是参与牯岭街少年杀人事件，到导演杨德昌的家里帮忙整理拷贝，后来跟着知名的音效大师杜笃之成为徒弟。杜哥刚好那时候在中影上班，他也没想到有一个人会自投罗网，只有2件事情：不讲话跟骂我。然后也不能乱问问题，乱问问题的话，他会觉得你没有用脑筋。音效这一行多半是师徒制，汤香竹跟着杜笃之将近20年，从最基层的收音师到现场混音师，他笑称自己的个性外向，不适合关在录音室里。我很喜欢到那种极端地形、极端气候的地方工作。我去过那个青藏高原，那个海拔平均是5000米。刘若英导演的那个《后来的我们去那个下雪那个海拉尔，那个是零下32度吧。工作没有不辛苦的吧？对，老是在北京、上海实在太无聊了。如果带你去新疆，你是不是高兴一点？汤香竹合作的导演从侯孝贤、杨德昌、蔡明亮和魏德胜导演更是固定合作伙伴。从《海角7号》到《赛德克巴莱》，还有《Kano》也参与其中，也曾经经历过国片青黄不接时期，于是到香港找寻另一条路。就接了像关锦鹏导演的，像王家卫导演的、许鞍华导演的，然后陈可辛导演的电影。香港电影也没落了嘛。最后一个是桃姐，我觉得还蛮幸运的。汤香竹参与过上百部电影，2019年的夯片《返校》，他也是现场的同步录音师。由于电影的声音这一块是一个团队合作，但如果最后在报金马奖或者是需要去比赛的时候，竟然完全没有同步的人，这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错误。现在就是来到中影对录音，来到拥有将近60年历史的中影片场，录音室里展示古董级器材，还有这间杜比录音室。为什么要盖这么大呢？因为现在的新人其实都是300-400个座位，其实很大。那我们如果是一间小小的混音室，那混出来的音场其实会跟新人还是有一点点差异。简凤书属于国片复苏后加入的中生代工作者，台艺大电影系毕业，投入音效这一行，和细腻感性的个性很有关联。声音比较是靠耳朵，那也不一定是需要就是劳力需要被比较的这样子。那我就电影声音的组成分为演员对白、纯音效制作、Foley 拟音制作以及电影配乐。定检之后，我们声音部门会跟导演还有配乐一起开一个看片的会议，这样慢慢看下来，我们哪边需要下哪些音效，然后那这边是不是要让给音乐，我们音效就推一点。而说起近期印象最深刻的工作经验，就属《返校》。电影中大量的惊悚音效，光看电脑音轨就让人头皮发麻。整部片几乎用了256轨。那你的职业病还有眼睛吧？对，眼睛可能就是视力要好一点，这样在那边摸索到底这个导演喜不喜欢，然后这个观众听了会怎么样。简凤书经常像这样一个人坐在偌大的录音室里孤军奋战，工作时看了电影数十次，等到电影上映还会到戏院里去看观众反应。最后字幕走出自己名字，我会觉得真的蛮感动。那个感动是在于说，对不起，我的感情，这个不要，没有，我真的是一个很容易哭的人，所以就。而音效技术中还有一个常被忽略，但是历史悠久的技术，叫做 Foley 拟音。空间没有那么大，所以我们就要原地，可是要像是有前进。像是你上楼梯，可能你脚就是平的踩，可是你下楼梯，通常我们就会变成脚尖，然后才是脚跟。今年才27岁的杨家胜担任拟音师仅5年，曾经跟已退休的拟音大师胡定一学习制作《返校》里的音效，给他很多脑力激荡。里面有一个女鬼叫做王良，她走路的时候，导演就有特别说，想要有肌肉和她骨骼的一些扭曲的感觉。这个是绳子的
感觉，还有再叠一个芹菜，很常也会拿来做像骨折的声音，就只要把它折断。拟音大多数是制作脚步声、衣服摩擦声等日常生活帮助剧情细节的声音，但是返校中许多惊悚音效是这样做出来的。你只要把琴弓跟一些金属的东西来摩擦。除了琴弓，杨家胜还用上了干冰。如果你把它加上一些回音，它就会变成另外一个感觉。杨家胜的工作过程就是待在这间拟音录音室，看着电视荧幕同步录音。地上4种材质的地板，柏油、土地、沙地、森林，但是雪地该怎么做呢？在泥土走一层，就是土的声音。然后这个是玉米粉，所以我们就会把这2个声音叠在一起。拟音技术多半用在大荧幕上，细微的环境音看起来有趣，其实很孤独。每个电影幕后工作者秉持在工作岗位上都要有满满的爱。我们这个行业最大的前提是你要热爱这个媒体，你要热爱电影这件事。这个事情 OK 了之后，其他就不是问题了。就是对作品的爱。希望可以看到更好看的片。从同步录音到后制混音，希望电影产业越来越好，带着这样的心情继续努力着。